Number 10， 松下 Panasonic， 日系知名大牌，核心优势在于控温之上的空气健康，自研压缩机配合纳诺仪净化技术，除菌除异味。凭人性化设计与健康舒适体验，在全球市场占有重要一席。Number 9， 约克 Yoke， 商用与高端水系统领域的知名大牌，变频水系统及离心机技术实力过硬，大空间控温稳健可靠。作为全球多处标志性建筑的暖通供应商，专业地位深入人心。Number 8， 东芝 Toshiba， 变频空调时代的开拓者，自研的双转子压缩机性能优异，多联机系统省电且工艺细腻，凭借出色的全直流变速技术，推动行业跨步，在全球收获大量拥趸。Number 7， 日立 Hitachi， 中央空调多联机实力派，核心涡旋压缩机技术表现出众，产品主打静音与高能效，运行平稳，故障率低，在全球商用及多联机市场上积累了深厚声誉。Number 6， 美的 MIDI A， 产业链成熟的全球家电巨头，凭借全直流变频系统与无风感核心技术，完美解决直吹痛点，产品智能、舒适且极具性价比，在全球空调市场赢得了亮眼份额。Number 5， 格力 Gree， 国产空调的品质名片，始终坚持自主创新，核心3缸双级变容压缩机让极端天气制冷热更强劲，因质量过硬、耐用少维修而闻名，全球出货量多年位居前列。Number 4， 开利 Carrier， 现代空调发明者，核心螺杆机与大型机组技术积淀深厚，系统运行稳健，能效出众，在商用及高端住宅领域地位突出，用专业实力赢得全球信赖。Number 3， 特灵春，水系统中央空调领域的欧美大牌，主打离心式冷水机技术，控温温润，不易干燥，大户型和高档别墅常见，斩获诸多大型地标工程，属于专业级调温专家。Number 2， 三菱电机 Mitsubishi Electric， 日系高品质空调的代表，核心龙骨马达与自主研发压缩机实力过硬，硬件扎实，低温制热、高温制冷都轻松拿捏，凭借硬核耐用度，在全球市场广受好评。Number 1， 大金 Daikin， 提到商用和高端家用空调，大金是行业中坚，核心 VRV 变频技术配合摆动式压缩机，控温精准又稳定省电，全球畅销多年，是无数写字楼与家庭的品质之选。